咳嗽时间长了还不见好，今天这一道汤水喝多2次一定会帮到你。来看一下它的材料，都是一些化痰止咳的材料。来看一下它们的功效。沙参可以养阴清热，润肺化痰，益胃生津。麦冬可以治疗肺燥干渴、心烦失眠、口干咳嗽。山药也是润肺止咳，它还有养颜的功效。玉竹也是润肺止咳，它还可以滋养肌肤，还有安神的功效。百合也是一样，润肺止咳，清心安神，美肤美颜。将所有的材料用水清洗一下，将上面的灰尘都清洗干净。再来一块姜片，姜片可以去腥，也可以安神。鸽子一个放盆里面，上面撒一些面粉，再用面粉清洗。面粉可以去掉鸽子皮肤上面的臭味，煲出来的汤会更加香。鼻子和嘴巴都要清洗干净。鸽子用来煲润肺汤最好。鸽子可以清热解毒、生津止渴，还有补气补血的功效。将肚子里面的东西清洗出来，然后再用清水清洗多2遍。清洗好放在砧板上面，将它的嘴巴剪去，指甲剪去，屁股剪上一点，脖子上面有很多肥膏，也将它全部剪去。处理好了，将它的腿放入肚子里面。所有的材料都准备好了，放上冷水。煲汤的时候一定要用冷水来煲，这样才可以熬出汤的味道出来。然后将所有的材料又移动一下，令到所有的材料不会粘锅。然后打开炉，开大火。水开的时候将火转小火，用小火煲2个半小时。2个半小时很快就到了，先去盖子来看一下。哇哦，鸽子的香味！这一道汤水非常的浓，材料有一点多。首先将鸽子放碗里面，再将汤水里面的油去掉。这一个鸽子不是很肥，所以油不是很多，但是都一定要将油去掉。然后放一点调味料盐，这一道汤水就做好了。黄黄的汤水特别好喝。如果你咳嗽了很久还没有见好，就煲一些这些汤来喝。这一道汤水一定会帮到你。就算没有咳嗽，秋天来了，喉咙不舒服，都会煲一些这些汤水来喝。它有润肺润喉的功效。好了，今天这一节就到这里了，我们下一节再见，谢谢你的观看。